我们的家用车啊，一半的寿命呢是被车主自己搞得没有了，说一半可能都是保守的。同款车有人开10年，跑20-30万公里都没什么大问题，但是有的人呢开6年8万公里，出现了一大堆问题。我按修车经验总结了，主要有4个原因，就不知道你愿不愿意花50秒钟把它看完。第一个就是发动机用错了机油，至少60%以上的车主，要么就不按时间里程换机油，要么就把机油型号给换错了，要不然自己买了劣质机油，甚至就买的是假机油。机油用错了，发动机会在1-2年之内就出现一些不可逆的问题。如果是假机油，时间那就更快了。第二个就是过度保养，每次你正常保养，明明车子没有任何问题，你非要搞个什么燃油系统清洗、进气系统清洗、什么刹车系统进行保养，甚至买一大堆添加剂往机油里头加，好心干了个坏事，还多花了一大堆的钱。这种事情你做的越多，后面出现的故障概率可能越高。第三个就是冷却液，你不管它，概率大概20%左右。车子只管开，从来不看我们的冷却液够不够，也不记得冷却液4到6万公里它就要换掉。这种一般不出事，它一旦出事了，发动机可能就是断下来，大修。第4个就是大意麻木，车子出现了异响、抖动、油耗上升的问题，车主他根本对它不在意，或者根本不知道，非要等它表现得很明显了，你再去修。这个时候很多小问题你不及时处理，它会成为系统性的伤害，不是什么东西都可以修了以后跟原来是一样的哈。记不住你就点一下收藏，买车不便宜，稍微注意一点，车子寿命就会增加很多。好了，用车修车问题记得关注黄师傅。